冬天床车自驾游如何一招解决水暖问题？很多车友刷到我们自由家改装的这种家用 SUV 加装驻车水暖的视频，效果非常好，因为它比传统的柴暖要湿润很多。传统的柴暖是一体机，第一噪音很大，第二它是燃烧空气的，在车里边睡觉或者在车里边待的时候，空气特别的干，要不停的喝水。所以说很多车友想安装水暖系统，很多车友看到我们天天改的都是 SUV 车上的这个驻车水暖。那么轻客车型它可不可以加装这套驻车水暖呢？答案是可以的。尤其是针对这种短轴低顶或者中轴中顶的这种轻客呀，其实效果也是不错的。今天阿峰刚改好了一台，这个是新全顺的短轴低顶驻车水暖和驻车空调。阿峰带大家简单的看一下，现在是暖气开启的状态，直接看效果。现在是熄火的状态，但是原车的空调出风口正在源源不断的出热风，把风调大一点，1档、2档、3档、4档、6档。现在原车的空调的出风口正在源源不断的出热风，然后你看这个我们控制器上面有显示水温的，现在这个加热器已经把水温加到了60度了，所以吹出来都是热风。夏天的时候可以把它切换成制冷模式，那么就是压缩机工作的模式，它就可以通过原车的空调出口源源不断的出凉风，就是冷气。这个驻车空调和驻车暖气它是2套独立的系统。如果说想单独吹冷气的，加装驻车空调就可以了。如果说想冬天用的话，再加装一套驻车水暖系统。2套系统同时叠加的情况下，才能通称为冷暖空调。市场上其他厂家的这个空调和暖气的2套独立的系统，然后需要用2个控制器。我们自由家安装的1个控制器就可以既控制冷气又能控制暖气，相对来讲比较方便。另外，加装驻车空调和驻车暖气需要用到电，暖气主要是烧油的。这台车是柴油车，直接通过原车的油箱直接抽柴油就可以了。但是燃油机制冷的模式下，它是用电的，不是用原车的启动电瓶。原车启动电瓶特别小，带不动，所以需要加装一套独立的电源系统。车主以前玩了好几年了，他自己简改的床车。之前自己加装一个小的电池放在这个副驾底部了，但是带空调的话带不了多长时间，所以说我们根据它这个2排座椅底部的空间，给它做了一块电池，刚好放在这个空间。这个电池是一个差不多6度电的一个负电瓶系统，支持行车充电、市电充电、太阳能充电以及充电桩充电。这个驻车空调是由这个负电瓶来供的电。这个空调安装好之后，在外观上你是看不到任何的改装痕迹的。我们看一下安装的位置。这个针对新全顺这款车，它发动机舱空间是非常大的。这个压缩机刚好安装在了副驾驶这一侧，这是压缩机夏天制冷用的。旁边这个是暖气主机，也叫水暖主机，直接通过原车底部的原车油箱抽油器抽油，源源不断的把这个原车的防冻液、冷却液把它循环的加热，就是这种我们原车上用的这种防冻液。它通过把防冻液燃烧到我们设置的温度，把热水送到车里头暖风机，通过原车的空调出口把这个热风给吹出来。这套驻车空调和驻车暖气系统，它适合于任意一款的燃油车以及混动车型以及电动车。一些电动车也可以加装这个暖气，因为很多电车它这个冬天开暖气影响续航，所以说很多电车车主也加装了这套驻车水暖系统。怎么判断自己的车能不能加装这套驻车水暖系统？打开引擎盖，看到车里头只要有这个防冻液这个壶的，就可以加装这套驻车水暖系统。如果说你也想为自己的爱车加装一套驻车水暖以及驻车空调系统，可以在后台联系我们。